打嗝，人们都会有打嗝的时候，小孩也一样，谁也没有把它当做一个病。的确，有的不是病，而是偶然发生的，但有的却是因病而持续发作。怎么样才能够停止打嗝？那么我们就来听听专家们有什么办法。打嗝也称膈肌痉挛、额逆，是婴幼儿时期一种常见的现象，一般家长并不十分在意。的确，偶尔打嗝不是病，是一种正常的生理现象，但是持续打嗝令家长们十分着急，这种现象则属于病理性的，应该给予治疗。引起打嗝的原因主要有着凉、生气、吸入空气、饮食不接等。下面我给家长们介绍一组简便易行、有效的推拿方法。打嗝的常用手法有调脾经，脾经在孩子的拇指桡侧缘，从指根到指尖成一条直线。推的时候呢是来回推，双向直推100次。再一个呢是掐揉小天心，小天心呢在大鱼际和小鱼际交界处掐揉10次，掐一下揉3下为掐揉1次，掐一下揉3下为掐揉1次。完了，再一个手法呢是推下天竺骨，天竺骨在后发际到大椎成一条直线，推的时候是用食中2指向下做推。有的时候为了加强力量，可以用4指面向下推100次。重揉膻中，膻中穴呢在两乳头连线中点，揉的时候呢可以用力重一点，用中指揉也行，用拇指端揉也行，50到100次。中指，再一个呢是按揉肺腧。肺腧呢在孩子的后背第3胸椎旁开1指半，按揉时候呢用食中2指在穴位上做按揉100次。再下一个手法呢是按揉膈腧，膈腧呢在第7胸椎旁开1横指半，第7胸椎就是在孩子的2个肩胛骨下角平着，就是第7胸椎旁开1横指半，也是用我们的食中2指按揉100次，也可以用2个手的拇指在穴位上做按揉100次。最后呢，整个手法结束以后呢，用虚掌在后背呢轻轻拍3到5次。如果您的孩子打嗝呢属于着凉打嗝呢，可以在上述手法基础上呢加推3关。3关穴呢在孩子的上肢前臂的桡侧缘，推的时候呢用食中2指从腕推向肘100次，100次，轻一点儿。下面让我们复习一下今天所学的穴位的位置，以便加深您的印象。以上手法每日进行1至数次，遇到打嗝的时候，可马上进行推拿。对于婴儿，每次吃完奶后，宜轻轻地拍打其后背，让气体排出。平时吃饭时，最好不要大声讲话，饭后不宜做剧烈的运动。